机咧固定家庭，固定家庭咧要来花球啊，花球啊。上21期前咧，就是5月19，5月19咧，第2期咧开始发动，伊固定诶连续，一期一摆要来转互2期帮诶使用。5月19咧，第2期咧07，即个07咧，伫咧下15期，下15期咧，就是下15期咧，就是6月初5，6月初5咧，即个07啊咧来开出。过来接落下1期咧，第2期咧22啊，即个22啊咧，换爱伫咧下16期，下16期咧，就是6月初7，6月初7咧，即个22啊，过来开出。过来接下1期，第2期咧16，即个16咧，换爱伫咧下17期，下17期咧，就是6月初10，6月初10咧，即个16过来开出。16开煞咧，过来接下第2期咧08，即个08咧，伊换爱伫咧下18期，下18期咧，就是咱即期咧6月12，6月12咧爱来开出。即招咧是1期诶，来进入2期诶使用，来利用上21期前诶第2期咧固定花球啊，固定花球啊。即期咧是即个08，即个08，要来开出。以上咧，这就是咱即期咧要来提供互大家好牌参考诶。主机咧，就是高机诶咧，即期咧，咱要来推荐互大家参考诶，就是即个08诶高机诶。加上咧，拄则咱所介绍诶3种号咧，081832，来提供互咱今仔线顶诶好朋友咧来好牌参考。感谢大家耐心听完阿个诶分析甲介绍。咱预祝咧，即期咧会当顺利开出。感谢大家收看，感恩，多谢。